好了啊，足够丢了，全部丢过。进去一点。哦，中了。也不贵啊。也不贵。有啊，是真白啦，真白有啊。2000多。还有真的了。会杀了。6个人啊，这个3、4千多没问题。叫爸爸什么大哥？哪里乱七八糟？大哥比较大，有多大？爸爸比较大，这个是大哥。嗯，你想得会吗？真的很老教啊。你说都算了啦，叫爸爸。爸爸好听的。对。我是不好。对。要接棒。好了。小心点，刀小心点。再冒，又冒了。好，1000块。蛋拿过来啊。没有黄螺1000块钱。啊，谢谢了啊。要1000块钱。对，结果跟他刚刚一样。这样啊？我们是10块还是什么？10块的。这7天的。等一下，这一条把它抓一下。那个头要吗？头呗，头不掉啊。不要，那个是你的。好，在上面。
花煎，干煎生鱼片。鬼头刀，干煎煮汤啊，都可以啊。还有没有人要？然后记得要用嘴巴吃哦。弄个水里啊！好，对。你要冰吗？老冰在那里。对。那个冰箱什么的，他冰箱来。